Hola todos, soy Teresa。今天呢，我想跟大家分享非常多人去西班牙留学或游学都会遇到的一个问题，就是在选城市的部分，到底要选哪一个西班牙城市呢？那今天我主要想要跟大家比较的是马德里跟 Cádiz 这两个城市，这两个城市的风格是完全不一样的。马德里呢是热闹多元的城市呢，Cádiz 呢它就是悠闲啊浪漫的一个海港小城这样子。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这两个城市有哪里不一样，跟哪一个更适合你呢？如果你时间不多呢，我先给你一句话去做一个总结，那就是呢，你想学语言加社会实习的学生呢，你就选马德里。那如果你是想要沉浸式口语啊，加海边慢活的学生，你就选 Cádiz 这样子。那因为马德里呢是西班牙的首都嘛，所以就是资源很多啊，交通很方便啊，活动也很丰富，就是特别适合呢想要拓展人脉啊或找实习的同学们这样子。那相反来说，Cádiz 就是一个海边的小城，那生活步调就比较慢，那气氛就是比较单纯一点，所以呢，西班牙语的环境会更纯正，非常适合去提升自己的口说的能力这样子。接着我们来看大家最关心的部分，就是生活费，毕竟是关于钱，大家都非常的 care。那在马德里呢，学生每月的生活开销大约会落在950到1500欧元之间，那这些是包含了住宿啊、饮食、交通和娱乐。而在 Cádiz 呢，花费就明显比较低一点，一般学生大概是一个月呢，大概是700到1000欧元就是够用的了。而租金呢，就是我们差距最大的地方。在马德里呢，合租一间房约是400欧到700欧之间，那套房的话可能就是要1000欧以上。而在 Cádiz 呢，合租房大概是300到500欧这个之间，然后生活成本就可以看得出来，这样是真的省非常的多的。不过就是大家要注意，因为像马德里这种大城市啊，它租屋的竞争就是比较激烈，所以你越晚找房呢，可能就越难找，或者是越贵，就因为大家都选了便宜的，所以剩下的都是贵的。那你如果要去那边读书的话，就是一定要提早啊，跟学校啊，或者是语言学校这边去预定一个住宿。那接下来呢，也讲很重要的学习资源的部分。在马德里呢，有非常多的公立跟私立大学，像是康普斯顿大学啊，或者是马德里卡洛斯三世大学这种的。那语言学校的选择也非常的丰富，有课程种类很多啊，密集课程啊、半密集课程啊、一对一课程啊，甚至有大学预备班或者是企业实习的课程嘛。那在 Cádiz 的学校呢，就是偏少一点点这样子，但班级小哈，氛围就是比较亲切，老师教学更会贴近我们的生活绘画。那课堂呢也会常常安排一个文化活动啊，像是市集探访啊、节庆体验啊，学习方式就是更自然、更有趣一点。那价格方面的话，它应该是差距不大的。下一个PPT 呢，我们会讲说我们这个语言课程的一个价格的范例这样子。那反正我们简单来说呢，我们就是你以想读学位、参加实习跟累积经历为主的人，你就先选马德里。那如果呢你是想要短期强化口说去体验西班牙生活的人，你就选 Cádiz 这样子。好，那我们刚刚提到说，我们就是要举一个我们语言课程的价格范例这样子。那像是我们马德里也有非常有名的唐吉诃德语校，它的 Intensive 20课程呢，每周大概是189欧到229欧，就是我们的周数会有折扣，你上越多周，你的一周平均下来的钱肯定是越便宜的。那 Cádiz 的呢，我是抓 CLIC 的 Intensive 20去给大家做例子，那它每周大概是175欧到225欧之间，然后也是4周数有折扣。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其实语言课程的价格不会差到哪里去，但主要的价格呢，它就是差在我们在生活费方面，就是可能吃啊、住啊这些方面，它就是你会待久，你就会越有感受，这里可能比较贵，这里比较便宜这样子。再来呢，我们来讲到我们的生活氛围，这一点完全就是取决于你想要哪一种人生节奏。像是马德里呢，就是一个不夜城，它交通发达，社交活动也多，有博物馆啊、音乐节啊、展览、夜生活，
然后还有国际学生的一个社群，就是不管你想要参加语言交换啊、商业探讨还是文化活动，每周都有就是非常不一样的新东西让你去接触。然后生活虽然会很忙碌，但是学习资源也是很丰富，然后社交圈就很大这样子。那相反的呢 ，Gadis 就是完全不同，因为它位于在安达卢西亚的南部，是个面海的古老城市。那气候温暖，海滩生活是日常。那学生下课后呢，可以直接去海边散步啊，或者是参加当地的节庆，像是那个二月到3月那边会有一个嘉年华。那时候呢，整座城市都是在唱歌啊、跳舞啊、变装这样子。那这里呢，生活节奏就是很慢，但也更接地气这样子。那西班牙语口音也是纯正，外语使用少，更能沉浸在当地的一个文化中。那这边呢，也跟大家来一个建议跟小总结。如果呢你是想要找企业实习、国际交流机会多的呢，你就选马德里。那你想要学语言啊、练口说啊、体验海边文化生活呢，你就选 Gadis 这样子。所以呢，简单来说呢，马德里呢就是机会多、资源多、节奏快。那 Gadis 呢就是沉浸式学习，生活压力小，口语进步快这样子。那我这边也给大家一些比较延伸的建议，这样子就是不管你选哪一个城市呢，其实最重要的是你希望从这段留学经验中获得什么这样子。如果呢你重视职涯发展呢，希望在未来能继续在西班牙工作，那马德里是更实际的选择。但如果呢，你想要真正融入当地的文化啊，体验生活，享受阳光与海洋，那高迪斯呢，就是会让你收获满满。那最后一个给大家的小提醒就是，不论你去哪里，提前准备啊，然后积极参与课外活动，都是让留学更有价值的一个关键哦。学语言呢，也不只是上课，而是要走出去交流跟用心体验。那希望大家都可以有一个非常美好的留学生活。好，那我们这边也做一个小小的总结。马德里呢，它其实就是代表资源与机会；那 Gadis 呢，就代表语言跟生活。那其实选择哪一个城市，它没有对跟错，只有哪一个城市是比较适合你的节奏的。所以你如果呢，就是听完之后还是不太确定自己到底比较适合在哪一个城市生活的话，都可以在底下留言跟我们说，我们会去找你，然后跟你做1对1的咨询哦。那我们就下次见喽，Adios。